我这个法宝料你也对付不了，这叫钱通神。你当心掉进了钱眼儿，就休想再钻出来。果然，这金币变化多端，大娃硬是被弄得眼花缭乱。正当他不知如何应付时，钱堆中央出现一双无形的黑手，将他死死缠住。任凭你有天大的神通，也最终难逃深渊的束缚。蛇精继续用挖墙脚、钻空子、找缺口的办法，二娃也很快掉了下来。他天生顺风耳千里眼，能随时窥探对手的意图，见招拆招。蛇精口念咒语，12345，金木水火土，一把黑色铁扇出现。他不仅能掀翻磐石，还能吹歪风邪气。不管你如何耳聪目明，经不起几个回合，自然也被蛊惑到不知东南西北，双目失明。妙妙妙，太妙了！大王的法宝实在是太神了，小的今儿个算是开了眼界了。蛇精被手下这么一夸，更是喜不自胜。他口袋里的宝贝还有很多，葫芦兄弟可有的是苦头吃。由于被动摇了根基，三娃自动掉落。他自有金刚不坏之身，刀枪不入，小手